欢迎收听华瑞投音观点。如果你还认为迪士尼只是一家卖情怀的老牌媒体，或是单纯靠乐园门票撑场的公司，那么这份最新的投行报告可能会彻底刷新你的认知。摩根大通发布了最新的深度研报，标题非常直接，串流与月圆重返仍要。这不仅是一次普通的财报点评，摩根大通甚至调升了目标价，从原先的138美元调升到了139美元，目前的股价约在100美元左右，这意味着潜在的获利空间接近 40% 的惊人水平。投资者最关心的问题是，在经历了长达3年的转型阵痛后，串流媒体真的止血了吗？乐园在通膨下还有人去吗？今天我们就根据摩根大通最新的数据与模型深度拆解，看懂这头大象如何完成转身。摩根大通在报告中指出，迪士尼第二财季的表现可以用干净利落来形容，营收与分部营业利润双双超出了市场最乐观的预期，营收实质达到了251亿美元，调整后的每股盈余更是大幅冲到了 6.64 美元。这与过去几个季度不同，这次的惊喜非常纯粹，主要由各业务分部的营收增长所带动，而不是单纯靠缩减开支或是会计项目的修饰。这也让分析师非常有信心，将2026全年的调整后每股盈余展望上调至 12% 的成长。华瑞认为，这份财报最核心的价值在于迪士尼证明了自己已经具备了自我造血的能力。公司不仅能创造利润，还宣布将回购至少80亿美元的自家股份，这显示出管理层对现金流拥有极其强大的信心。这也直接导致摩根大通将2026年底的目标价调升到了历史高位水平，并强烈维持加码平等。首先，我们必须深挖串流业务，这也是本次报告中最亮的点。摩根大通分析认为，迪士尼的影音串流获利能力正在出现结构性的质变，在第二财季当中，其影音串流业务利润率竟然达到了 10.6%， 实质利润高达 5.82 亿美元，远高于分析师预期的 5.1 亿。具体看数据的话，订阅收入成长了 16%， 广告收入更是成长了达到 12% 的水平。这显示出迪士尼的广告版已经获得市场高度认可，不仅增加了 ARPU， 也就是用户贡献度，还有效控制了内容获取成本。华瑞认为，这意味着迪士尼已经跨越串流平台最艰难的烧钱期，管理层将全年的利润率目标上调到了至少 10%， 这是一个非常强烈的讯号。未来只要能持续优化用户界面，并降低目前仍存在的流失率，串流将不再是负担，而是能与乐园平起平坐的长期利润增长引擎。值得注意的是，娱乐部门的内容产出结构正在经历一场大手术。摩根大通指出，执行长 Josh D'Amaro 在会中强调，迪士尼正准备统一内容领导，由 Dana Walden 统一操盘，让电影、电视与串流在内容开发上更具效率。特别是国际原创内容的投入，有效地填补了大片空档，减少了订阅用户在淡季的流失。在下半年的电影片单中，包含《曼达洛人与谷谷》以及《玩具总动员5》。摩根大通认为，这些强大 IP 将会对第3与第4财季的分部利润产生决定性影响。华瑞认为，迪士尼目前的策略非常明确，就是用技术手段提高效率，并利用庞大的 IP 库进行全平台的多维度变现。这种纪律性执行的转向是摩根大通调升其估值最核心的非财务因素。接着转向乐园与体验部门，就是迪士尼的获利基石，也是最让市场放心的部分。摩根大通分析显示，尽管市场先前担心油价上涨会抑制旅游意愿，但迪士尼的数据非常健康，营收成长了 6.7%， 达到 94.8 亿美元，高于市场预期的 5%。 更关键的是定价能力，美国国内乐园的人均票价收入成长了 5%， 国际乐园也成长了 1%。 华瑞认为，这显示出迪士尼的品牌在通膨环境下的议价能力，即使消费者缩减其他开支，迪士尼乐园依然是首选。摩根大通预计第3财季美国本土乐园的人数将会因为国际旅客回流而出现进一步的强劲反弹。特别要提到的是邮轮业务，这是迪士尼增长最快的一环。报告中明确提到，迪士尼命运号于2025年底推出，而迪士尼冒险套在3月也已起航。这2艘新船的运作预计将为第3财季贡献约 2% 的利润成长。尽管目前面临环球影城新园区 Epic 的强大竞争，
但摩根大通认为，迪士尼透过精准的技术管理以及动态的收益定价，依然能保持高价动率。华瑞认为，乐园与体验部门的利润预计在2026财年将成长 8.7%， 这稳定的现金流供给支撑了公司近90亿美元用于未来扩建的资本支出。这种数位与实体的连结将是迪士尼与其他媒体公司拉开差距的最宽护城河。体育业务也是关注焦点。摩根大通报告中提到，受惠于美式足球联盟，也就是 NFL 资产的并购，体育部门全年的利润成长已经被调升到了中个位数的水平。在第二财季当中，体育营收成长了 2%， 达到46亿美元。虽然第三财季会因为 NBA 与 NHL 转播权成本以及权利金支付的时间差导致利润下滑 14%， 但摩根大通强调，这完全是短期的会计因素。事实上， NFL 已经持有 ESPN 10% 的股权，双方关系处于历史最深阶段。华瑞认为，体育赛事的版权成本虽然在全球范围内垫高，但迪士尼拥有极高的成本吸收能力与转嫁能力。即将推出的 ESPN 独立串流将会是迪士尼在2027财年成长的另一个关键的胜负点。在战略结构的调整上，执行长 Josh D'Amaro 在会中提到了超过10次游戏。摩根大通分析师注意到，迪士尼决定将游戏业务正式并入到娱乐部门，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战略转移。这意味着游戏将不再是乐园业务的附属品，而是与影视内容平等的核心互动平台。特别是与 Epic Games 的合作，让迪士尼的经典角色能在虚拟世界中深度变现。华瑞认为，这种从单纯内容生产转向全方位互动平台的变革，将大幅提高用户的参与深度。透过将实体乐园的体验与数位游戏的内容相连接，迪士尼正在打造一个闭环的媒体生态系统。这种跨部门的协作效率预计将在2027财年为公司带来更显著的利润增长空间。当然，任何投资都有风险。摩根大通也在报告中诚实地列出了5大逆风。第一是串流获利进度，如果市场竞争导致用户流失， 10% 的利润率可能不保。第二是宏观经济的压力，虽然目前没受油价影响，但长期的经济衰退依然会打击乐园需求。第三是有线电视用户的流失速度如果超过预期，会对线性网络收入造成冲击。第四是体育权利金的持续通膨压力。最后则是电影票房，如果下半年的大片失利，会直接影响年度 EPS。 华瑞认为，尽管这些挑战确实存在，但迪士尼的营运弹性已经远超同业竞争者。只要能维持目前的执行力，摩根大通预估2027年调整后的每股盈余将有机会冲到 7.35 美元。华瑞认为，从摩根大通的估值模型分析，迪士尼正处于一个估值重构的关键转折点。管理层在2026财年所展现出的纪律性，无论是在成本控管还是在技术投入上，都让这家百年企业重新焕发了科技公司的光彩。特别是串流业务的成功，让公司不再受到单一业务，例如有线电视衰退的威胁。对于长期投资者来说，虽然短期的版权成本波动可能会造成股价的杂音，但基本面已经完全翻转。我们应该紧盯下半年乐园的预定数据以及新游戏平台的进展。如果2027财年的 EPS 能如期达到预定目标，迪士尼不仅仅是重返荣耀，更有可能在新的数位时代重新定义全球娱乐产业的最高获利标杆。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感谢各位的观看，希望今天的内容对您有启发。如果您喜欢我们的内容，欢迎追踪华瑞。若您对加入华瑞有兴趣，或是想要与我们进一步联系，欢迎随时与我们联络。